落叶的位置，谱出一首诗。而且你们知道吗？就是我不是咳嗽嘛，我咳一下就雪崩了，就雪崩一下了，好难受呀。维维是长沙的吗？欢迎尽量宠你。关键词，痛，太痛了。爱自己得5点钟下播，留着写直播，是的，留着小度，谢谢。笑死我了，让我赚一个斩让明珠，我下播了。我从昨天一个斩上明珠，我从昨天说等我大姨妈来玩，快来玩的吧，等大姨妈快来玩的吧。我今天才来第1天，肚子痛的呢。喝1瓶就好了，不行，不行，我喝不了1瓶，1口都不能喝。我很爱惜我自己的身体的，我很爱惜我自己的身体的。只有一愿，欢迎繁华记忆，比热水管用才不会。送2个鲜花吧，那我要你 QQ 的毛病啊！谢谢 WYEF 送灯牌，谢谢灯牌。神经 QQ 的，哎呦痛！每天一个灯牌，睡觉你好抠，抠了把手的。欢迎鬼迷心窍 ，QQ 邮箱，我不知道 QQ 邮箱是什么，不懂哦。是不是艾特 QQ 点 com， 艾特你的 QQ 号，然后在 QQ 点 com， 欢迎进啊。我是个学生，你不要薅我羊毛，谁薅你了？神经！哦。谢谢金星宝宝送的为我举牌，干嘛？你干嘛？送为你举牌什么意思？送30块钱，送20块钱，你干嘛？你疯了？你不要命了？这么会说？喂，不是吧？送2块钱就够了啊！谢谢过河不拆桥的关注，送个2块钱就够了，没必要去送这些。超过有那个板上能看到你就够了，那个1000贡献用户里面能看到你就够了，没必要去送这些洋了吧唧的。不知道2块钱是20币。哦，好吧，这样还有多久生？马上了，还有2个月，已经怀胎8月了，10月怀胎嘛，已经怀2个月了，不对，已经怀8个月了，还有2个月生，马上了。看这个不负责的爹呀，还在那里发狗头，痛，太痛了，肚子真的痛。看你那不负责的爹呀，孩呀，你快看呐，你看看，还叫啥？叫金生。今生毁月，好累啊，痛，太痛了，神经，什么意思啊？你怎么骂你自己的孩子呀？欢迎晚安，你怎么骂你自己的孩子？好累啊，痛，太痛了，痛啊！好了，我下播了，真的得去喝个热水了，好痛！我马上回来，等我10分钟，我还要去换一个姨妈巾。有杯子接热水吗？对，在外面。
我还得去换个姨妈巾呢，已经有3个小时了，换个姨妈巾要好久。我还得把裤子脱了，我里面穿了一个牛仔裤。拜拜，10分钟，15分钟后回来。